子被所溺亡。这是一个动物园园长在洪水里做过最艰难但也最正确的决定。前段时间广西洪水导致贵港动物园深夜涨水，动物园负责人为了防止园中猛兽逃出来伤人，冒着生命危险返回洪水中锁死狮笼。我跟他说了，如果我回不来，你把4个孩子带好就行了。因为我要是假如说上网，我只有1个人的生命，他一旦出去了，那就是好多人生命。最终导致3只狮子溺亡。可洪水退去后，铺天盖地的网暴一面砸向园长，没人信，剥夺了动物求生的机会。他说你们太没有人性了，为什么不把狮子放出去呢？可很多人只看见了狮子的悲剧，却刻意忽略了背后的隐患。如果没有锁紧牢笼，一旦狮子涉水逃生，那些好不容易从洪水中逃出来的人，转头又要直面3只饥肠辘辘的狮子，这难道就是部分网友口中的有人性了吗？一边是紧邻动物园的居民区，一边是朝夕相伴的动物，做出这个决定的时候，我相信他们比任何人都心痛。那3个狮子死的时候，都不知道